一支牙刷和一支牙签就能修复好一台15 Pro Max 绿屏，你们信吗？首先我们要有一个绿屏15 Pro Max 屏幕，当然我们也不能少了今天的主角，几十块钱一屏能修复好500个屏幕的导电银浆。大家看，就是这里进水腐蚀了，然后拆下铁片，刮开要修复的地方，好了，第一位上场的运动员是我们的牙刷帅哥，上来就先给他一刀，把他毛都薅下来一堆，看他还帅不帅。接下来上场的选手是秃头的牙签哥，哎，地下的毛是谁的？看你秃得那么可怜，要不哥今天就给你带上一条吧。一个好用又实惠的点导电银浆工具就完成了。你们关注我是不是感觉赚大了？一不小心韭菜保住了吧？第三位上场的选手，他是威力推出的高纯度导电银浆，身价几十块钱的他能干好500个屏幕。用镊子挑出来一丢丢导电银浆，放在要修复的边边上。接下来有请牙签哥上场，用他仅剩一根的头发来涂抹。最后用风枪180度稍微加热一下。还没凑齐这几样东西的小伙伴们赶紧去找吧。有了我说的这几样东西，你还不能月入2万，那就只能在自己身上找原因了。开玩笑的，大家别当真哦。要是实在不想自己去找的话，那就 V 我50看你实力了哦。最后的压支架和装机我这边就不展示出来了，毕竟高手们都不喜欢看。关注我，教你学会更多牛逼的手法。